家好，我是 Loveling Birdie。今天我做一道中国菜，这道菜的名字是宫保鸡丁 （Kung Pao Chicken）。这是我的最喜欢的菜。这道菜是川菜，四川美食很辣，这就是为什么我喜欢这种美食。这道菜的原料有鸡、四川胡椒粉、红辣椒、花生和酱油。现在让我们做菜。你要先做宫保酱。然后把鸡肉腌上去。再调鸡肉，最后加入蔬菜并翻炒。太好吃了！这道菜的味道是辣的，很好吃。我的家人都喜欢吃。哇，很好吃！哇，我最喜欢。